提到袁心玥，可能大家第一印象啊都是高，而她究竟有多高，也一直都是一个未解之谜。但其实呢，除了身高啊，袁心玥还有很多不为人知的小秘密。这是开心的袁心玥，不管是队友还是摄像机，都可以成为她表达开心的对象。这是认真的袁心玥，身高将近2米的她，可以连续完成倒地救球。而这也是外人眼中的袁心玥，要想真的了解他，还得让他的队友来爆猛料。袁心玥这个人吧，他就是特别的开朗，他就是在场上吧，就是能带动我们。这次爆料当然不会是这么中规中矩，平时受尽压迫的王云璐在小袁的注视下开始爆料。我听着，什么怪癖？就是打人。然后没事就朝人嚷嚷，你知道吧？然后你嫌他事儿大，嫌他吵，他还在你耳边嚷嚷，你知道吗？乱说。然后就是老是欺负我们，你知道吗？没事就把我们就那啥，你看就强迫我们干我们不想干的事儿，你看踩我是吧？然后还老是装可爱，你知道吗？明明那么高，老是装的跟一个1米5的萌妹子似的。而随着袁心玥离开，关于他的吐槽大会也达到了高潮。他有一个怪癖，他就是特喜欢抱人，你知道吗？他就没事就过来抱你一下，打你一下，然后掐你一下，你知道吗？然后你说你打，说你别打我了，然后他不行，就变本加厉，你知道吗？然后你就对他就是怎么着都不行，你知道，软硬都不吃，你知道，我们就拿他没辙。看着大家都说的火热，主教练也对着镜头讲出了他心目中的袁心玥。袁心玥他这个天赋在国内是最好的，在前两年他可能他的打球的经验可能还没有，因为年龄的原因还没有到，经过这几年联赛的锻炼，他从打球的经验包括掌握比赛节奏的能力都有很大的加强，我觉得他现在应该是全国最好的副攻之一。本赛季袁心玥在几项个人数据上都排在联赛的前列，面对如此漂亮的数据，袁心玥表现得很谦虚。我觉得就是在各个方面，我希望自己能够比以前来说能够有更多的承担吧，然后在各个方面也是在不停的像就不停的在比赛和训练当中在学习，然后再去找其中的一些诀窍吧。对于还不满22岁的袁心玥来说，路还很长，未来我们有理由相信他会给我们带来更多的惊喜。唱歌好听，袁心玥唱歌巨好听，尤其是青藏高原，我们高音高高高